老哥，哎，这儿公交车少、啊，你们要是不嫌弃的话，坐我车回去吧。我们这么多人坐得下吗？呃，大家挤一挤，应该能坐下，对吧？坐这么多人坐不下，那你自己回去吧。不是，那个没关系，这样我送恩回去啊。那多不好意思。好的，罗总、嗯。你们回吧，那我们走了、啊。那恩、呃、就交给您了，拜拜拜拜拜拜。 走了走了，注意安全啊拜拜！等等，心跳别急着强烈，等等，我害怕独自沦陷。 你的眼，你的视线就在身边陪伴我，满一挂牵，等等，越来越深的了解，等等，回忆也彼此重叠，一望无前，直到看见。 漫漫喂，你好。你好，这里是长江守果园。二十四号是您和张先生的定情之日，春暖花开，又到了果树收获的季节。不知您是否从花前月下走向了油盐酱醋？是否感慨浪漫只属于过去的回忆？希望您和张先生如牛郎织女，岁岁年年，期待鹊桥相会。 Uh, 小<对>啊，行。哎呦，我居然睡着了！那一定是因为您开车技术太好了，开的太稳了。我跟你说，您这个车的座椅都跟别的车不一样。哦，这个垫也特舒服，这个毛毛是。是遇<于>到、啊、什么问题了、啊、吗？没有，我骚扰电话。 到家了，小楼总，谢谢你送我回来，辛苦了，小楼总，拜拜。您还有事吗？不说算了。 郎之女，岁岁年年长相守。张先生，谁是这个张先生？我这倒的是什么霉啊？遇到马成书这样的人！ 我说你都叨叨一个晚上了，你一提到他你就生气，这说明啥？说明你还在意他，在意他，我巴不得他从我的世界里消失、嗯。你都不知道他今天跟我说了些什么，他说他觉得这只是在冷战，太可笑了。这男人的脑回路啊，跟咱们就是不一样的。嗯，这小罗总最近也是奇奇怪怪的，怎么奇怪了、啊？你说那温泉那破大点地儿，然后他给迷路了，让我去接他，然后又。 温柔的请我吃大闸蟹，奇不奇怪？这是想着法儿接近你。我觉得呀，他对我这么好，肯定有什么大坑，估计就想让我多给他改几次稿。不行，下次见他，我一定提起十二分的精神。哎呀，你找的什么舞蹈老师？那舞蹈跳的还不如我呢！这这这这这这这啥呀？这是回来啦、嗯！张总，给您介绍一下，这是我们的谢总监。 这是我们的金牌客服董董恩，这是咱们的先灵的 CEO 张总，好，你好，嗯可能不太想见到我吧？安安，你们认识？什么情况？有故事？ 前男友、嗯，前男友、啊、前男友、啊，那这单，这单当然不能接了，不是所有钱咱都能挣的。嗯，这是我起草的合约，你们可以先看看，如果有任何不满意的地方，你们尽管提。时间也不早了。 中午我请大家一块儿吃个便饭吧。中午我们有个聚会，实在是不好意思啊。